有句话是这么说的：女生的衣柜总是少了一件。来到了内埔，一定要带走的一件。听说这一件有许多名人加持，这一件有着客家的传统，这一件却也有着前卫的思潮。那么特别的这一件会适合我吗？可以试做个，真的吗？是。我的那丈夫啊，我的那蓝衫啊，其实每两都有一点故事哦。这个都是棉趴板啊。也两衫裤设计係以棉趴板為主，我說也個呢一塊一塊呢設計出來，如果係整厚的棉趴板一塊一塊，啊，我哋執好了以後啊切成一條一條，也如我哋攞個看得到的一條一條的棉趴板。這棉趴板不僅可以吃，還可以穿，好好玩哦。啊，穿一涼啊，都可以以我哋客家人睇啲文化嚟設計嘅衫褲，以貨房文化，有啲人人嘅地方呢，以貨房為主，嗰時候設計出來兩個傳統弄香的衣服。啊，真的像你說的耶，米兩藍衫，如有一個故事。是，哇，好想試試看哦。可以試做啊，真的。好啊，我要去試穿看看。好，聽着創作者的初心，每一件藍衫更加獨一無二。這個衣擺上的圓樓故事，那個袖口邊的鏤空時尚，以古又宜今。突然也很想在這千變萬化的藍衫間，找尋一個屬於自己的藍衫故事。你覺得好不好看？好看啊！裏面一涼啊，衫褲係貼喺邊人近人設計嘅，可以搭配嘅牛仔褲啊，可以做嘅衣光夾呀。現在我終於體會到了，你說啊，米兩藍衫啊，都有一個故事誒。係啊，健康眼尾有一個藍衫故事。係，米一兩藍衫都有一個故事，也許是訴說客家的傳統，也許是承載感情的故事。這一切不僅讓藍衫更美了，也讓藍衫走出了古老刻板的框架，和牛仔的穿搭走進了年輕人的時尚，也把心境融入衣裳，自然而然就化作不變的印記。